现在大家往左边看，左边的一会儿我们要爬左边的山，对，我们一会儿会沿着同样古道爬到左面山的山，爬到左边这个山的那个崖口。这些就是在科技。这个还是信号蛮强的。哦，200年啊！这看马尾，分的。这个应该是，这是乐器。我说。
成型。然后那个男的说：“哎，我在下面看到一个黄色的吗？”我说：“哦，我说应该是我妈。”嗯。